大家好，晚上6:08，2月4号，大年初七，2025年，在花莲玉里。前天，在我师父家，这个碰到玉里国五里的里长陈玉兰。他们聊天中，他说他这个咳嗽，那白天不怎么咳，但是每天睡觉躺平以后非常严重的咳嗽，躺平，躺着。那我告诉他肺部积水，顺便跟大家提一下，咳一般分2种。第一个就一般的咳，感冒啊咳就白天走路都咳啊。另外一种就是很明显躺着才会咳，起来不咳，躺平。为什么？肺部有水，好积一点水，躺平的时候那个水蔓延，影响你的那个绒毛，那个呼吸的绒毛。中医的角度，精生水嘛，精是肺嘛，生水。它生的水没有办法完全跑到肾脏，肾脏是水嘛，那精生水，那它生的水没有办法完全整个跑掉，它一部分积在你那个肺，那你晚上躺着你就咳，所以在这个大医剂2个大医剂里面，我跟他按揉，右手不太痛，左手痛死了所以左边的肺。我判断堵了揉大医剂。那还有一个就是食指的第一个关节，食指的第一个关节就这样子就这样，然后找个那个指角去揉那个桌子那个桌子的指角去按揉，它两边都非常痛，两边都非常痛。还有这个天突也很痛，就这样叫他揉左边，揉右边，两边都揉。那我就是说，请他回去好好做，非常痛，左边非常痛，右边不痛，回去使劲揉捶拍，揉捶拍。这个也是食指第一节关节第一节关节就顶着大拇指顶着，就这样揉在桌角揉，这样揉很痛这个也好好揉。结果运气不错，2号今天4号嘛，2号那一天碰到，结果他那一天晚上他就不咳了，所以2月3号就昨天早上就到我师父家跟我说太感谢了，他已经不咳了，已经不咳了，大家记起来哦，不外乎3个：天突、手指的第一节关节，还有这个大医剂。所有的咳嗽都先这样子处理，OK， 祝大家美好的夜晚，拜拜。拄着你哦，昨拄着我才记你错除了你啦，你来后片流啦，就摆露面纱啦。跟里长国里里长陈立兰讲，哎呦，我刚才我唔免开钱，我是扫我这就吃神期，白天晚上都不会咳。躺下去就咳了。医生怎么吃药用？嘛不是无吃药吃袂到唐迪讲方式可以选3个点按一按。有这好你今日我跟里长里长讲，哎呦，我实在有够好运哦，拄着你遇到贵人真的是这样愿意相信有的不愿意相信，没办法。这个就是没有，就是要多动而已要找到点，有没有去动要找到点，没有找到点就，讲的点，没有找到点就。